墙上写着秦香莲的32岁了，装个当朝驸马郎的旗帜王啊，满皇上的22岁了，装个当朝阴天看齐，墙上写着秦香莲的32岁了，装个当朝驸马郎的旗帜王啊，满皇上的22岁了，装个当朝阴天看齐，墙上写着秦香莲的32岁了，装个当朝驸马郎的旗帜王啊，满皇上的22岁了，装个当朝。